隔空取物。江湖术士拿来变戏法的功夫，你也用？一局定输赢吧，你们赢了，我走；我赢了，把东西留下。你们也可以走。哟，听着倒是挺公平啊，至少不管输赢，都不用把命留下。哼，想不到公子竟是一个赌徒。我曾在天启城的千金台连着赌了3天3夜，最后赢了一座城池，你可相信？千金台乃是北离第1大赌坊，即便是这美人庄也不能与之相比。别说是一城，即便是赢下一个小国，也不是没有可能。说得好听，你明明就是不信的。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。公子既然能赌赢一座城，赌术想必是惊人。那么556，16点买大。哎，你们这些江湖人啊，就是没情趣。赌博最好玩的乃是一个赌字，如果结局都已料到，那这场赌局还有什么意思呢？公子说的有理。那你想压什么？556，我压大。压定离手。这是碎空指，中招的人外表毫无伤痕，5脏6腑却都会被全部震碎。这骰盅里的骰子恐怕已经……当然不好。可既然是赌局，又怎么会这么容易呢？公子要改吗？改。所谓赌局必胜之法，就是信自己会赢。当你相信自己会赢的时候，那么你就一定会赢。这是556。公子好武功。不才，就是一个小戏法。我可不会武功。不会武功，接下去的可都是险路。公子要是不会武功，我看还是不要趟这滩浑水了。你要反悔？我自然不会反悔。我说过，我不会动手。可是我的同伴们不同，他们可没有那么大的耐心。我们也有一个同伴，他虽然脑子不太好使，但手上功夫不错。你的同伴们可不一定能占到便宜哦。如果你知道我们是谁，定然不会这么说。天外天，白发仙。